正在路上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达人音乐榜，我是金妮。婚礼是人生中最重要的、值得记忆的时刻。现在的年轻人更在意怎么去享受婚礼当中的美好，才艺展示一定少不了。本期金妮就带大家一起感受婚礼中燃爆现场的幸福瞬间。帅兄弟团一段拉丁舞表演实在是太燃了，音乐一起引发满堂喝彩，魅力四射，婚礼好像变成晚会现场，小伙伴们都感慨没点才艺都不敢结婚了。妹妹在哥哥的婚礼上与好友幸福献唱，视频发到网络后引发热议，小伙伴纷纷赞叹，这堪称农村婚礼表演天花板啊，唱出了浓浓的情谊和感动，这歌声绝了。开天空的乌云像蓝色柔一样美丽，我为你翻山越岭，却无心看风景，一首合唱感动了在场亲朋好友，歌声中蕴含了深深的爱恋与缠绵，短短几句磁性的歌声却将千言万语的爱意都表达了出来。而说到婚礼上的现场歌声，不得不提的就是这位老爸在女儿婚礼彩排现场的演唱了稳稳的台风，沙哑沧桑的歌声蕴含了父亲对女儿的不舍与祝福，往后余生幸福常伴，一起来欣赏下吧。再不必长相送，掀起你红盖头，看满朝最耀红，十八年的相思尽在不言中，求求你儿红，埋藏了十八个冬，求求你儿红，酿一个十八年的梦，伙伴们可以点赞加关注哦。